Đó hả? Ôi, 太紧张了. Trở nên thành người rồi, 又可以. Hello, Up 新力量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吴磊。就把剧本看透，对，然后有非常强烈、非常坚定的信念感，就 OK 了，我觉得。聊啥嘛？其实聊的还挺杂的话题，有时候会和嘉辉哥聊聊哪里度假比较好啊，然后也会跟嘉玲姐聊聊什么，因为嘉玲姐也在做自己的时尚品牌嘛，偶尔也会聊聊时尚，就是一些对之类的。正在挑好的剧本，什么都有可能嘛，都什么都会尝试。属于半搁浅状态，对，但是应该会有时间吧，因为学车是的确是想学车的，但是也得抽出时间嘛，因为毕竟要做一个有素质的好司机，你不能就随随便便就学了就上路了，你得多练。就是的确有时候会觉得自己也没有失宠了，就是以前就。你知道未成年，你就会觉得感觉处处都是别人都会觉得自己是小朋友，然后现在一下成年了，然后就感觉就成大人了，那别人也不再会以小朋友的眼光去看你，有时候会心里会觉得有点小不习惯，不过我觉得这种转变是好的，就是长大成人了又可以接更多的戏了。我其实还好，我保持着一颗顺其自然的心，我希望我的演艺生涯细水长流，就慢慢的打磨自己的演技就好了。会有一些憧憬，希望大学能交到一群志同道合的朋友，然后也希望能在大学里面好好进步自己的演技，学习到专业的知识。其实真的很多，我幻想的是一群人在练功房里面开开心心的学习，都有吧。就其实生活就是有很多挑战啊，然后压力也有，就怎么说呢，继续努力吧。因为过去的一些作品啊，一些成绩啊，都是我最大的压力和动力，方方面面吧。其实那不光是演员这个身份，就光自己来说，其实随着年龄的不断增长，我觉得方方面面都应该更加成熟，更加的去就是丰富自己的内涵啊什么的。因为我觉得演员这条路真的很长很长，需要用一辈子去好好把它走好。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因为他帅，始于颜值。如果给你一个机会，你的 One Piece 的超英是哪个？什么 One Piece？ 为备考期间落下课的三十弟弟补习时下流行语 ING。啊，就是你最喜欢哪一位超英雄？然后如果让你演的话，你会想跟谁搭戏？我最喜欢钢铁侠，然后如果可以跟他搭戏的话，那当然是极好的。他问一句，就是你在复联三上映前是怎么防剧透？我特别好奇，你身边有没有人跟你剧透？说实话，我。聊到这个问题感觉会显得我很没有素质，我因为朋友圈有人剧透，我把那个朋友给拉黑了。我觉得太过分了这个事情。因为首先从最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因为他帅，当然这是叫那个叫什么始于颜值，然后那个忠于什么人品，对，然后因为他真的有非常大的这个魅力，而且他演技真的超棒。他不光钢铁侠演得好，他福尔摩斯演得也好，他卓别林演得也好，还有他演的那个法官的儿子也演得特别好，就是
还有热带惊雷演的也特别好。那这个暑假有时间能够去度假的话，你会想在哪进行你的毕业旅行？这个保密。我在里带上。Hello， 大家好。